Hello，Hello，hello。 最近好像因为 MCU 的关系，我看到好多人在网上开始有那个 video 跟 vlog 之类的东西，所以我自己也是想要来尝试一下我的第一个。今天我就会带大家去了解一下我一整天的 routine，然后顺便参观一下我的家。我去 gym 了之后，我再带大家参观一下。出门喽，关冷气，Let's go。外面真的很热啊，进来家真凉爽。我知道你 feel 不到，但是我感觉得到。有点东西。好啦，现在带大家看一下我的家，这里呢就是，来呢这里就是我的客厅，然后这里是饭桌，然后这里就是我的一个世界地图。明明是看，哎，为什么我会放世界地图？因为我每次一直出国，所以我就想要在世界各地留下我的纪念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这一个病症，就是之前我在2016年奥运的时候跟每一个国家换的都很有意义的哦，换了好多个，你看。然后这些就是我的照片。就是我打比赛的，你看，这是法国公开赛的啦，然后还有这个 Malaysia Open 的，因为每个我都会收起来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就是 World Tour Final 的咯。先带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厨房啦，厨房又没有什么好讲。这个就是我弟弟的房间，我们也就不要看了啦。哎，带大家去看一下我的阳台。对着那个网球场地，一个花花草草啦，这就是我时常来把的地方。接下来给你们讲，这个就是我的 favorite spot， 你应该知道，有看我的那你一定知道，这个就是我的鲨鱼，每次都会上镜的。然后那天躺在这里打王者。之前 MCO 的时候就是在这里教大家做，好吧，看 live 的，是不是很熟悉嘞？接下来，开灯一下，这里就是，啊，一看你们都看到的啦，我打机的地方，我所有的奖牌跟奖金送的东西都很有纪念性的，真的。当然，我不用讲你也知道，这个是奥林匹克的。大马德里克丹尼，马来西亚克布雷克阿赫。很多都是粉丝送我的东西，这个就是很多都是粉丝送我的，所以都还都会肯定会收集起来，因为很有意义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他们就是特地定制了一些我所有的照片啊。全部还有很多很多啦，我觉得他们都好有心哎。所以之前答应过粉丝的，我说你们送的东西我一定会收在房间，我做到了。然后现在差不多是时间要出去咯，跟我朋友约好了要出去了。现在川妹妹要出门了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 Few moments later， 哎呦，发生了一个小插曲，那就是我忘记关了我家的 aircon， 但是没有关系，身为 Daikin 的代言人，我非常清楚的知道，我可以用 Go Daikin app 来操控我家里的冷气。你看，真的是没有关。好啦，关啦，所以现在我可以安心的出门，这次真的是拜拜咯，下次见。